这是我学生时期最喜欢的火锅店，当时都会跑到一中街去吃。现在分店已经很多间了，大理店的生意一直都很不错。现场很多是2个人共锅，所以我就跟妈妈合吃一锅。另外不需再收服务费，全家吃下来也刚刚好，不浪费。他们的沙茶酱很好吃，而且已经分装好，很干净。每锅都有附冬粉跟白饭，这个要求咸。白饭我可以自己吃1碗。我喜欢清爽的牛肉锅，这是我点的鸡肉锅，我觉得鸡肉很好吃。我觉得鸡肉比较干，因为我是牛肉那一派的。其中印象最深刻的是，我吃到一半，汤匙不小心掉到地上，当我捡起来时，工作人员已经送上干净的汤匙。